基尼吗？我最喜欢这只。所以这只既然最后才被选走，我就觉得很奇怪。因为你后来你没。啥大姐？很奇怪。因为我觉得这只就是。我也觉得这只蛮帅。前面有要选尺寸。对啊，因为它翅膀就帅爆了。有大音。然后它的，你看它。